观众朋友，大家好，这里是江苏广播电视总台和江苏省卫生健康委员会联合打造的全媒体大型互动健康科普节目《约见名医》，我是主持人小乐。在每次做节目之前呢，我们都会在线上线下收集一些大家最为关注的健康话题。我发现最近呢，大家对于夏天如何来养生是比较关注的。你看，这位网友就留言了，他说专家您好，我今年42岁，女性。最近老是待在空调房里经常咳嗽，尤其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嗽的就更严重了，吃了消炎药也不见好，请问我是不是犯咽炎了？该怎么办呢？我发现最近身边的朋友很多人呢都有这方面的问题，比如说呢，空调吹久了，凉东西吃多身体都会不舒服。那我们还是把这个问题呢交给我们的专家吧。让我们掌声欢迎江苏省中医院针灸康复科副主任、主任中医师刘兰英。刘主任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刘兰英，江苏省中医院针灸康复科副主任、主任中医师，中国针灸学会灸养专委会副主任委员，中国中医药促进会运动医学分会副会长，江苏省针灸学会针药结合专委会副主任委员。今天我们现场呢还请到了刘主任的医学助手张聪医生和小黄，你们好。大家好。刘主任，刚才呢这位抖音网友就说了，他经常吹空调，一吹空调就咳嗽，这该怎么办呢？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呢？这样的情况呢，在夏天非常常见。一个呢就容易贪凉，吹空调；另外呢就是疲劳，尤其是夜间呢有一些活动，比如说吃夜宵唱歌饮酒等等。那么如果不治疗的话，时间长了呢，就会从急性的咳嗽呢变为慢性的咳嗽。这些人呢，他一般呢就表现为咽痛、咽痒、刺激性的咳嗽，吹空调以后呢会加重。如果时间长了以后呢，我们呢这种就形成慢性咽炎。另外一种呢，这种慢性的咳嗽呢，它跟过敏性疾病有关，比如说一些过敏性的鼻炎，它经常会有鼻涕漏在咽部。那反复的这样刺激以后呢，如果吹了空调呢，就会导致慢性的咳嗽。所以这两种情况在夏季非常容易出现。刚才那位网友就说了，他吃了很多的消炎药，好像效果也不是特别的好，一吹空调就咳嗽。那咱们中医上有没有比较好的缓解的方法呢？对，其实呢，它不是一种感染性的咳嗽，所以呢，它用消炎药呢，往往起不到应该有的效果。那么这种咳嗽呢，跟这个在咽部局部受凉以后呢，气血凝滞在局部出现的这种情况有关。所以呢，我们呢有的时候呢会喜欢呢用一些中成药或中药，还有呢也给大家推荐一些非药物治疗的方法。那么比如说呢，我们一些背部的穴位贴敷，还有刮痧等等方法都可以。这些穴位到底在什么位置呢？这些穴位呢，我们一般呢是在我们的这个手太阴肺经上面，在我们的这个手的内前方有一个尺泽穴，它在这个肘窝曲肘的时候呢，然后它在肘的内前方，这个穴位经常会有压痛。就是我们往往一看到病人是个慢性咳嗽，我们就一定在肺经这个尺泽穴上面要找一找它的压痛点。很多人他都有这种阳性的反应点。第二个穴位呢，在我们的任脉上面，任脉是我们前正中线上面的这一条经脉，那么它也是奇经8脉之一。我们这种慢性咳嗽呢，在这个胸骨上窝上方呢，这有一个穴位凹陷处呢，叫天突穴。往往这个天突穴按压上去以后呢，这个病人会觉得又痛又响，然后就会诱发他阵发性的咳嗽。对，你看，比如说其实我们这个职业呢，有一点慢性咽炎。对，我按到这个穴位的时候，就会有一点点想咳嗽，好像那个声带那边就有点痒，就很想咳2声。对。然后我们往往呢，如果是我们要自己在家做穴位按摩的时候呢，我们轻轻的按揉它，这时候非常痒，大家不要紧张，继续按揉它。按到什么呢？我们能够反复的这种刺激性咳嗽以后吐出这种痰液来，这个咳嗽和咽痒就会明显的减轻。这个穴位是个非常有效的穴位。第3个穴位呢是在背上。背上的膀胱经上，它有一个跟肺脏的精气非常密切相连的一个穴位，它在第胸3，就是第3个胸椎棘突下，旁开1.5寸，大概3到4个厘米的这样一个穴位，叫肺腧穴。我们在慢性咳嗽的时候呢，往往这个穴位上呢也有一些压痛。所以呢，我们常用的是3个穴位。就今天我们要跟大家来科普的话题呢，我们在网上呢也罗列了几个关键词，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呢是上吐下泻，第2呢是关节疼痛，第3呢是感冒鼻塞。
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3个词啊，都跟我们炎炎的夏日啊关系特别的密切。比如说上吐下泻，有很多的朋友一旦吃不好或者是受凉，在空调房里待久了，就会出现上吐下泻的情况。因为夏天来临的时候呢，它是在什么呢？春夏交际的时候呢，暑湿两个相互夹杂在一起呢，会侵犯人体。首先呢，它会导致胃肠的功能的紊乱。所以呢，在夏天的时候呢，大家会觉得呢，脾胃功能不好，不怎么能吃东西。对。那么尤其进了空调房间以后呢，大家呢更懒得动了。所以呢，胃肠功能呢就会出现呢紊乱的情况。再加上大家喜欢吃什么呢？凉的。对，冰箱里拿出来的冷饮啊、冰镇西瓜啊等等，这时候呢，胃肠的功能就会进一步的紊乱。所以呢，它紊乱了，大家知道这个胃气呢，它喜欢呢降。如果它不降的话，它升上来了，就会出现什么呢？呕吐。脾呢，它不喜欢湿，对，它喜欢比较干燥的环境。我们中医讲的脾呢，跟我们的西医的脾脏呢还不太一样，它实际上包括脾胃还有肠道的一些功能。所以呢，这时候呢，它就不喜欢这种非常湿的环境，它就会出现呢，它运化我们的水谷，我们吃的东西的这种能力下降。那么怎么办呢？就会出现水谷不运化了。那么水分在肠道积累的比较多，就会出现呢下泻。比如说这种湿气，如果积累在我们的关节呢，就会出现关节肿痛。比如说这种风湿性的或者类风湿性的关节炎。还有呢，刚才主任提到了。它比如说积累在我们的头面部，就会感觉总是睡不醒，叫头重如裹，像裹着东西在头上这种感觉。所以呢，它是一种呢病理性的产物，不是我们正常的这种水气。所以呢，我们要通过一些调理把这个湿气带走。对，是的。那怎么办呢？其实脾胃呢，他们像兄弟一样的，他们需要一种和谐的关系。如果胸它的这功能失常了，那么这个弟弟它的功能也会出现失常。所以呢，为什么呢？我们夏天呢吃的东西不合适，或者是进了空调房间受凉以后，我们感觉这个胃啊特别胀，然后呢有时候有点犯恶心，不想吃东西了，马上就会发现呢大便的异常。那比如说，如果突发腹泻了，然后呢胃突然很痛了，中医上有没有比较好的急救的方法？刚才呢，我们也讲到了这个穴位按摩的时候呢，它有局部的治疗的一些穴位，也有远端的一些治疗的穴位。比如说这种急性的胃痛，那么可能这个病人他知道他原来有慢性胃炎，他原来有比如说饮酒以后的胃痛，比如说他原来有胃溃疡等等啊这些疾病的时候呢，他出现急性的胃痛，这个疼痛的性质呢，像从前的表现基本上是一致的。那么我们就大概可以判断他是以前老的慢性胃炎急性发作。那么如果是说呢，这种出现的疼痛呢，我们可以急救。那么急救的时候呢，我们一般呢首先选用局部的穴位。局部的穴位呢，就讲在这个胃的这个附近。我们呢最常用的有2个穴位，我们大家看一下。好，又要讲到刚才的任脉了，前正中线的这个穴位，一个呢叫鸠尾穴。这个鸠尾穴呢，在正中线上呢，我们的这个剑突的下方。那么按上去呢，有一个凹陷，在骨头的下方有一个凹陷，这个穴位按上去经常会很痛，而且按上去以后呢，病人会出现打嗝的情况，急性的这种胃痛。还有一个呢是呢，它的在这个鸠尾和这个肚脐神阙中间的这个中脘穴，中脘穴的话，它呢按上去也会出现局部的这种非常酸痛的感觉。那么呢，甚至痛到什么程度呢？这个病人啊，他感觉他的按上中脘以后呢，这个腹部像有石头压在上面的感觉。我们按上去呢，局部呢就有一种像条索状的结节。那么我们通过穴位按摩以后呢，就感觉这个结节呢从原先比较坚硬的状态，逐渐的变得什么呢？柔软。这个时候呢，病人这种像石头压在腹部这种感觉呢，就可以明显的减轻。慢慢把它揉松了。对，还有呢，就是我们讲到了什么呢？就是足三里穴。这是一个远端的一个治疗的穴位，这个是特别补的一个穴。对对对，其实呢，它具有双向的调节作用。比如说，我们出现什么呢？大便次数增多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用它。它在我们的小腿上，大家都知道。但是呢，如果出现大便减少的时候，比如说腹气不通、大便排便障碍的时候呢，我们也会用这个穴位。那么这个穴位呢，它也具有明显的压痛。好，刘主任，刚才您一直提到这个穴位贴敷对于一些疾病的缓解是非常有作用的。那什么是穴位贴敷？它对皮肤有刺激性吗？穴位贴敷呢，其实呢，它包含3个内容。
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用的药，因为不同的疾病它用的药方是不一样的。第二个呢，就是它穴位，就是它选择不同的穴位来治疗不同的疾病。第三个呢，它是一种把药物贴敷在皮肤上的这样的一种外治的方法。大家看一下呢，这是我们治疗慢性咳嗽的一个穴位贴敷的小药丸。我们怎么去使用它呢？我们把它放在一个小的无纺布的药贴上面，然后呢，我们把它放在药贴的中间，然后呢，把它压成饼状，然后呢，我们把它贴敷在我们需要的穴位上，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尺泽穴。好，那么贴敷以后呢，会有些什么反应呢？贴敷以后呢，我们一般情况下呢，成人贴6到8个小时，那么儿童呢可能会贴到2到4个小时。根据不同的疾病、不同的年龄和不同的体质呢，我们贴敷的流程是不太一样的。那么贴敷到出现什么样的反应才会我们认为有效呢？就是我们局部有一点点痒，有一点点痛，这种情况呢，我们认为是比较好的。这药效就透进去了。对。那么但是呢，有些人体质是过敏体质，那么他容易出现皮肤的反应，特别是小朋友。所以这时候呢，我们要跟他交代，如果出现痛痒你不能接受的时候呢，就要提前把它取掉。对，所以呢，谁来把握它的使用和它的操作的流程呢？我们一般呢由医生来评估。不同的疾病、不同的年龄，那么不同的病程等等呢，我们都会酌情处理。所以我们建议呢，在使用它的时候呢，还是要到正规的医院进行诊疗。除了这个胃肠道方面的问题呢，还有很多人呢怕冷。这也是我们全网热搜关键词的第2个，关节疼痛。因为有的朋友说他在空调房里待久了之后就会关节痛，比如说最痛的地方应该就是膝关节了。很多的女孩子到夏天了，喜欢穿短裙，露着腿，露着膝盖，一旦受冷关节就会出现疼痛。其实呢，这种空调病呢非常的常见。那么会出现什么呢？脖子疼、背疼，然后呢膝关节疼、脚踝疼，这种情况呢非常的常见。所以呢，这种时候呢，这个会合并有什么呢？有的时候全身怕冷，或者是全身关节的疼痛。特别是呢，我们年轻的时候可能不觉得，对，等到了40岁以上的时候呢，哎呀，我们都会觉得哪儿都怕吹风。所以呢，我们呢今天呢给大家呢推荐2种这个中医的特色疗法。一个呢就叫雷火灸。雷火灸。对，雷火灸呢，顾名思义呢，它的灸量比较大。一听这个动静就挺大的，让人害怕了。对，像什么呢？天上打雷，像这个火燃烧的这种感觉，应该强度还是挺大的。对，这种疗法其实古时候就有。古时候呢，把它叫什么呢？叫雷火神针，或者叫太乙神针。它是一种特殊的药艾条，把它点燃以后呢，在我们局部的病变部位或者是穴位施灸的一种方法。因为这种灸量比较大，它在施灸的过程中呢，会产生像针刺一样的感觉，在皮肤上面。所以呢，有时候呢，我们也叫雷火神针。局部的关节的疼痛，我们就可以采用这样的一种治疗的方法。刘主任，刚才您给大家介绍的是我们个别的一些关节出现疼痛，我们可以用雷火灸。但是呢，好多朋友是这样的，他一到空调房里之后，他不是一个关节，他可能全身各个关节他都觉得会冒冷气，然后会很疼痛。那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方法呢？有的时候呢，大家进空调房间呢，不仅膝关节痛，他浑身关节背上都紧缩感，他特别希望弄一个小毯子把自己裹起来，这种感觉。这种全身关节怕冷酸痛的这种情况呢，我们如果查了风湿没有，然后呢甲状腺功能又在正常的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觉得呢跟这种空调呢是有一定关系的。那么这种病人呢，我们一般情况下呢，我们就会采用一种比雷火灸灸量还要大的艾灸的方法。它就是用刚才我们讲到了督脉上在背部脊柱上面的，把它进行艾灸的一种方法。那么这种灸呢，它是一种特殊的灸法，我们把它点燃以后呢，长长的一条呢，像火龙一样，所以跟老百姓呢又称它叫火龙灸。对，它是把呢一定的药物，比如说生姜，把它打碎以后加热，把它铺在背上的督脉上，上面再放上艾绒，然后再点燃，然后呢把它用一定的灸具呢给它固定起来，这样子的话燃烧，利用它的这种生姜的刺激和艾绒的这种温热的效应呢，作用于我们人体阳气最旺盛的督脉，就叫阳中之阳。这种灸法呢，它呢很容易产生背部的这种热量的渗透感。如果呢经络比较敏感的人呢，他会这种热量呢顺着经脉
向上传导到脖子，向下传导到腰底部，甚至能够到腿上面去。人呢施灸以后呢，会产生非常舒适的感觉，微微出汗。听了刘主任的介绍呢，我想大家一定对这个火龙灸非常的感兴趣。到底是什么样的呢？那么呢，就张松医生呢，一会儿给大家来示范一下。那我们就请他们来给我们大家做个示范吧。好的，好，有请。我们先是给患者进行用我们自己熬制的药油，在他的督脉以及膀胱经处进行一个刮痧，一是烫伤，二是把这个毛里凑打开。完了以后呢，我们先给他铺上一个冻巾，防止烫伤。可不能说把这个灸直接铺在皮肤上，那就容易会烫伤了。放上我们的灸具，这是特制的。对，特制的一个督脉灸的灸具，能适合一个脊椎的形状，贴合度比较好。对。我们加生姜，这是新鲜生姜。对，我们一般要加热，加热以后放。在微波炉里面加热到10到15分钟左右，确保生姜铺的均匀，不然艾绒点燃的时候容易烫伤患者。那么在生姜上面我们铺上我们特制的一个精致的艾绒，这是艾绒。对，这个艾绒是不是就是我们端午节时候插的那个艾条那个草？对，那个艾叶，把艾叶把它滤下来以后呢，打碎，然后呢加工，把绒取出来，然后呢把它的杂质去掉。艾绒铺制完毕以后，我们一般点燃，来撒上一些酒精助燃，让它燃烧更均匀一点。点燃以后，我们就将这种特制的盖子把它盖住。这个是一个用过的。盖住以后，它不就是隔绝了氧气，火就灭了吧？因为我们这个艾绒它火力比较猛，火力比较旺，它在里面第一个是起到保温的作用，它燃烧时间会更长一点，这样患者的体验感好。正常的话，我们会在上面再给他盖一些毯子什么的，然后随时咨询一下患者，让他感受这个温度的情况，我们随时调节。这就是一个我们最常用的一个活动。我们再来看一下全网热搜关键词的第3个感冒鼻塞。这个一提到感冒鼻塞，大家可能脑海中都想到冬天，人们一受凉啊，就容易出现这样的症状。但是我发现现在夏天啊，很多人也会流鼻涕。一问怎么了，我感冒了。大家说呀，大夏天的怎么会感冒，还出现这个感冒鼻塞的情况呢？其实很简单，冷热交替。大家在夏天在外面走的时间长了，出了很多汗，哎呀，热死了，热死了。特别想什么凉快，对，突然之间进那种比较冷的空调房间，一下子我们讲呢，皮肤的毛孔就收缩了。这时候呢，我们感受了寒邪以后呢，毛孔收缩以后呢，我们这时候呢就讲呢，肺外合皮毛。中医讲什么？这个肺呀，呼吸系统和皮肤之间呢是密切联系的。那么下面呢，我们也请张聪医生呢给我们讲一讲这种夏天的感冒常用的一些头面部的穴位，以及呢我们常用的一些中医的方法。我们进入夏天空调房的时候呢，最容易出现的就是感冒、鼻塞等症状。那么下面我给大家推荐2个穴位，我们经常按摩它或者点按它、点揉它，能起到立刻缓解症状的一个作用。第一个穴位呢就是迎香穴，然后给大家示范一下，迎香穴就在鼻翼旁开0.5寸，这个穴位大家很好找。我们0.5寸的话，大概是我们的拇指一宽度就是1寸，一半就是0.5寸的位置。我们一般用食指的话，按揉鼻翼旁边，用力，大家可以感觉到，眼眶中会有眼泪要流出来的感觉。那么这样力度就差不多可以合适了。我们要按顺时针的手法，按揉5到10分钟左右，大概我们鼻塞的症状就能明显的感到改善。还有一个穴位呢，耳后一个风池穴，就是我们胸锁乳突肌跟斜方肌交界处一个凹陷处，4个手指头起辅助作用，大拇指的方向朝着鼻尖的方向点揉。这个穴位如果点揉5到10分钟，那么我们鼻塞包括感冒的一些症状就明显能得到改善。头面部还有一个大家非常熟悉的一个印堂穴，2眉中间连线的中点处就印堂穴。我们一般按揉的话，对着镜子取穴可能方便一点，然后用大拇指去点揉它，能感觉到整个鼻腔的鼻涕是往上涌的，这样子能起到一个清理头目的一个作用。刚刚跟大家推荐的这3个穴位的话，不光是一个感冒，还有一些过敏性鼻炎、过敏性鼻窦炎，我们经常点揉它也可以起到一个明显的缓解症状的一个作用。张聪医生呢给我们介绍这几个穴位呢挺好记的，尤其是鼻翼两边这样迎香穴。如果说我们的鼻子堵了不通了，那肯定什么味道都闻不到了。那么
就是揉这两边，揉个5分钟10分钟，香味儿就来了，叫鼻子就通迎来了。迎面而来香气，对，所以叫迎香。那今天呢，我们约见名医的微信粉丝群里有很多的观众呢在线收听我们的节目。我们现在呢就来选择一位观众，他在线上已经等了很久了，看看他有什么问题想要请教专家。喂，你好。喂，主持人好。哎，刘主任您好，我一直在线听您的课程，非常荣幸能把电话打进来。这个季节我们都很少出去户外活动，最近明显感觉到经常胃胀气，肚子也变大了。我想问，这应该怎么办呢？这种呢，坐着时间或者是站的时间比较长了以后呢，会出现什么呢？胃口不好，然后呢，就我们讲的呢，就是上腹部的这种饱胀感啊。那么呢，我们的大便呢也比较黏滞不爽。这个时候呢，我们如果没有其他器质性的疾病，我们建议呢，就是说的，如果是说就诊以后没有其他器质性的疾病，我们考虑呢，可能是一个夏季暑湿啊。这样一个特殊的季节以后呢，叫什么功能性的消化不良。所以呢，这时候呢，我们考虑一些呢，就是这个在家的自我的这种穴位按摩。哎，这脾胃运化不好了，对，一定要让它蠕动起来，动起来。对的。所以呢，一会儿呢，我们张松医生呢也会给大家示范一下子，我们怎么去穴位按摩腹部的一些常见的这些穴位。好的，我会给大家示范一下常见的胃肠性疾病，我们一些穴位的取穴以及按摩的一些手法。那么我们最常见的，刚刚刘主任也谈到的中脘穴，中脘穴呢是剑突跟脐中央连线的中点处，也就是脐上4寸，大概就这个位置。那我们胃部呢以降为顺，那我们按摩的手法一般可以用食指的指腹或者大拇指的指腹取在中脘穴上，往下顺着这个督脉循循的方向进行揉按，一般按的时间5到10分钟左右。穴位的这个点，那感到微微发热为度，就比较适合的。那么我们对于我们腹部脐正中的一个神阙穴，我们可以以双手交叉，对准神阙穴进行一个顺时针的按揉，整个腹部以神阙穴为中心，一个顺时针的按揉，让整个腹部有微微的发热感觉为度，整个按摩时间5到10分钟左右。这可以对于一些消化性不良或者急性的一个胃肠性疾病的一些症状的缓解起到很好的帮助。其实刚才呢，张松医生给我们大家介绍的这几个穴位呢，我觉得无论是我们坐着看电视的时候，或者是躺着的时候，早上起来不要太着急起来。哎，我们先揉揉肚子，以后对我们整个全身的这样的一个脾胃的运化来讲呢，还是特别有帮助的。刘主任，您是针灸方面的专家了，但是呢，也有一部分人呢，他们觉得这个针灸是不是有风险？或者它的疗效到底怎么样，可能会画一个问号。那么1个星期之前呢，我们就在荔枝新闻上发起了这样的一个调查，就是针灸只能暂时止痛，并不能治疗疾病。我们给出了2个选项，一个是对，一个是不对。我们来看看目前的调查结果啊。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呢有6000多位观众的选择，可能是对这个针灸呢还是持一个怀疑的态度。那有2000多位观众呢，还是选择了相信针灸。能不能给大家解释一下呢？这个题目非常的有意思，为什么呢？说它对也对，说它不对也不对，为什么？前半句我们看，针灸只能暂时止痛。我们中医有一句话叫什么呢？急则治其标，就是你这个急性的问题，我们赶快要解决它，是不是啊？那么如果你发现急性的胃痛了，刚才主持人提到了，我们是不是要马上把它停止疼痛呢？所以呢，针灸可以暂时止痛。针灸能不能治疗疾病呢？这个疼痛，它有的急性期过去以后，它会转变为慢性疼痛，对，它会反复发作。刚才我们主持人讲到了膝关节痛、全身多关节的痛等等啊，颈肩腰腿痛，针灸可以治疗这些慢性的疼痛。但是任何一种疗法，它都有它的疗程，不是说一次就能一劳永逸。所以呢，我们需要像药物一样有一定的疗程，规律的使用。那么我们推荐呢，针灸，比如说止痛、慢性的疼痛，一般1周1到2次，不超过3次。这样的话，我们对于慢性疼痛有它比较好的治疗作用。所以呢，这样的一个话题呢，其实呢，网友他的反应也是比较强烈的。说它对，也说它不对。其实呢，我们把问题分开看就可以了。好，刘主任，我们再来看啊，还有一位抖音网友留言了，他说：“专家您好，请问针灸适合所有的人吗？那针灸之后能不能洗澡？”
针灸呢，它是一门独立的学科，它很多疾病都可以使用，但是呢，它并不是说使用于所有的疾病和疾病状态。比如说，为什么现在外科发展比较好？古时候的外科发展就相对来说跟现在没有办法比，那是因为外科有它自己适应症。然后呢，那比如说我们要进行手术啊等等啊，还有呢，其他的一些很多的疾病，并不是任何一个疗法它能完全解决的。所以针灸只能用于很多疾病的某些病程、某些阶段和某些状态，它不是万能的。第二个问题呢，就是针灸之后能不能洗澡？我们举个简单的例子，你的手被小针戳了一下，你可不可以马上去洗手呢？回答是当然可以的，当然可以洗手。是的，是的。但是呢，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做艾灸以后啊，因为它局部的毛孔打开，然后呢，我们如果水温比较低，马上去洗，有可能使我们的毛孔呢再次的闭塞。所以呢，我们建议呢，就是说针灸以后可以洗，但是呢，我们要注意呢，要稍微停顿一下的，特别是做艾灸以后的，让我们的慢慢的，比如说半个小时、1个小时以后，我们的毛孔呢，它自然的闭合了以后，回到原先的状态以后呢，我们再进行其他的一些，比如说洗澡啊、运动啊等等。这是因为在这样的前提下，我们说，不建议马上洗澡。但是呢，常规情况下呢，我们可以接触水的。那我们再来看快手这位网友的留言，他说啊，专家您好，我是35岁女性，虚寒体质，怕冷，肚子啊摸上去都是凉凉的，想看自己能不能做艾灸来改善一下，应该怎么操作呢？这个病人呢，看起来呢，他是想在家里面做艾灸，是不是啊？35岁还挺年轻的。对，我们希望呢，就是说，如果他的这种表现比较明显的时候呢，希望先到医院来就诊，要查一下没有一些器质性的问题，我们可以进行艾灸。艾灸的方法呢，网上有很多这种艾灸的保健的产品。那么呢，我们呢就是建议他呢可以酌情使用，但是一个原则呢就是呢不要烫伤。那么呢，我们比如说这种上腹部怕冷的，我们以局部的灸治为主，有的时候呢也可以选用背部的一些穴位进行艾灸。那么用一种网上的一些保健性质的这种灸具或者是灸盒进行施灸。一般情况下1周2次到3次就可以了，每次灸治的时间呢不超过半个小时。但是还是要建议这位女性朋友，还是要到医院去请专业的医生为她进行艾灸，可能效果会更好、更安全。对，一个呢就是诊断，它不要过了一段时间以后呢，它漏诊了，就是它可能是个疾病。第二个呢，就是说呢，我们专业的艾灸以后呢，它可能见效比较快。第三个呢，它不可能一直在医院治疗，所以呢，治疗一段时间以后呢，我们希望它转成家庭的康复治疗，可以在家做艾灸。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江苏广播电视总台和江苏省卫生健康委员会联合打造的全媒体大型互动健康科普节目《约见名医》，我是主持人小乐。今天呢，非常感谢刘准呢跟大家介绍了通过针灸的方法来达到夏季养生的目的，也希望呢看了我们节目之后呢，大家可以学一学，做一做。好，感谢收看本期节目，下期同一时间我们再见。再见。胃痛胃胀是得了胃病吗？比如像胃炎胃溃疡甚至于胃癌。胃炎分类很多，它们会发展成胃癌吗？胃的腺瘤性的息肉，还有呢就是萎缩性胃炎。胃镜检查会很痛苦吗？有人说打麻药是不是会引起什么其他的副作用啊？约见名医还由江苏省人民医院消化科科主任张国新详细为您解答。